好，这个是交通工具的磁铁板，我们来看看吧。第一个是，这个是哥哥喜欢的捷运。等一下换你自己再选啊。然后我们再来看其他的吧。这个是直升机 ，helicopter 直升机。等一下哦，谢谢你。然后还有这个是小 baby 在上面，这叫婴儿车，好可爱哦。还有什么呢？再拿下来吧。这是自行车 bicycle， 也可以叫脚踏车。然后这是汽车，好帅的汽车。然后这个是水泥车。水泥搅拌车，不是水泥车哦。都有好多的名称。然后这是热气球，下面这个是砂石车，然后还有垃圾车 ，submarine 潜水艇。还有三轮车，消防车还没耶。我没有照顺序过来的。来，下一个是火车，嘟嘟。然后还有这个是帆船。等一下换你的时候，你可以自己再把它组装回去再一次啊。然后这是飞机。你的水果回家了，哇哦！你找到了一些水果，很厉害哦。好，这是邮轮，然后这个是公车，请来副官要放哪里？请帮忙。不知道哎，我顺序这样拿的。然后救护车，更可怜。然后这个是警车。我们照顺序这样拿。好，消防车。摩托车是，可是消防车是快下最后一个。摩托车，我才是最后，呜呜！但是我喜欢最后一个当副队长，可以在后面照顾更多的人。摩托车，板子这么厚，还不错哦。结没有，还蛮有质感的，摸起来很滑润，很舒服，然后厚度刚刚好，很好拿取。12，这可以给小朋友玩哦，很像那个拼图，对不对？不是，很像那个铅给我板。还有